认识主人吗？那肯定是认识饲养员的。对，你老揍它和你对它好，它一定会选择什么？揍它的那个揍啊。可以吃青菜吗？可以，不行，为什么？贵，要钱，没有。现在它的毛扎人吗？脖子上的毛有点有点粗糙的感觉，身上的羽毛很柔软的。会咬到你吗？会的，但是它也不是故意的，我们要选择原谅它，因为这个动物就这样啊。希望你再啄我的话，完了，凶人啊！天哪，竟然一个正常的都没有，真的一个正常的都没有，我的妈呀！你们怪难伺候的，我跟你说，哪里有那么多为什么，朋友们啊？为什么你还不去睡觉？为什么你还不去吃饭？你的妈妈喊你去吃饭了，姐妹们。